对焦 ，Hello， 对焦，不对焦真的令人很累。有没有车？我刚打了一个车，哦，有车了。5分钟，这么刚打了车，然后我们现在出门去街拍，去武康路，还有那个之前小红书暑假很火的那个哥伦比亚公园，在延安西路还延安中路那里。我很喜欢他今天一身穿搭，跟裤子都是韩装店买，然后上衣也是，我也不知道什么韩装店买，但是反正质量都挺好的。他的包是 Zara 的，包是 Zara， Yes 戒指是 From Heart， 然后鞋子是 Dior， 就这样了。吴肥肥，好，我今天那身穿搭超级冷，上海今天很降温，里面是 Forever 21的一件打底衫，然后下面是 Hollister 的一条短裙，然后鞋子是 GGDB 的，然后这件很 fluffy 的衣服是 Zara 的，刚买的，然后包就是 Kate Spade 啊，你这个充电宝好好看。对，这是我的充电宝。然后我们大概要坐几站？2、4、6、8、10、12，将近13、14站。然后我们要坐到交通大学那边。我们先去那个哥伦比亚公园。我们历经千辛万苦，终于找到了这个鬼地方。然后我们现在在找它那个，就是很火的那个泳池一样的那个，给你们看一下。我不想转。其实我有点想吃东西。你好。你好。我现在从一家店穿出来了。哦，其实黄子萌，我想吃东西。我有 little bit 饿，但是我们现在来的水吃这边。然后有很多的这样的店。哎，其实外面几个帅哥，挺想跟他们合照来着。走吧，我们现在把照相机立在这边，我们准备拍一点合照。哇，这边真的拍照很好看，强推。我们现在去到这个书店，叫什么稻城书店，我都有点想吃东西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进来这个书店了。我记得小红书上我看到有人 po 过，就是这个楼，哎，他把楼梯上面那个字都撕掉了，本来是有英文字。现在喊了一辆神州专车，然后现在去武康路拍点照片，然后我们晚上打算在新天地吃饭。哇，人好多哦，有没有位子？今天这家店好吵，人很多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点的一个玫瑰拿铁，他点的就是一个冰美式。我们路过 Lady Anne。OK， 我们现在到了 Green and Safe。可以，今天不用排队。我记得我上次来是排队了的。一些有机的东西，他们自家的。然后我们现在要找一个位置。对，2位。望一下，哇，外面好冷，应该听妈妈的话，穿裤子。我想去那家买手电。好呀，走吧。然后我们现在打算去一家，昨天我跟我妈来的时候看的一家买手店，超级的好看。那来到这一家 Little Bee， 其实就是野兽牌了。好想看袋子。然后我们打算换一个这样的袋子，加差不多20块钱，小的是加10块，这加20。然后我们2个都打算换一个大一点的袋子。不行，这脸好大。我刚刚点了一杯很青春的名字，叫什么来着？青春洋溢少女还是什么？啊，青春洋溢少女。然后我那个是无酒精的嘛，因为我不能喝带酒精的东西。我一喝容易那个什么上脸，我会脸红。遗传我妈吧。啊，这里快点！现在到了 K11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 Champion 在哪里啊？B 要下楼吗？哦，好，谢谢。OK， 我们来了。
不适合你，谢谢。然后今天是23号的早上7点32，我们是12点55，将近1点钟的飞机。我这个箱子已经差不多了。早饭，这是鲍师傅的小贝。你们对，你们登记买的。我们还有1个小时，然后登机。我们打算去免税店看一下。我的泡菜炒饭来了，谢谢。但我也不知道这位妹妹是手机号码。给你们看一下。我们要了一个最后一排的位，哎，最后一排是2个人的，是吗？哦 no， 都不是。啊，我们是这边。我们已经在候机了。今天的西雅图是下小雨。我们刚刚在登机前的前20分钟，发现自己的登机口被换掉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又坐小火车，然后从 C Gate 坐到 N Gate， 然后我们现在要重新去我们的 N6登机口。哎，我跟胡菲菲不是，我们不是一个座位，这样也看不清对表标。给。Thank you。可能是因为我有喜欢的人吧。Morning。登机了，我们终于到波特兰回村。我们现在打算去看看吃点什么，因为其实按道理来说我们根本没有吃午饭，所以我们需要吃个午饭之类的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，是我点的是一个什么烤没有，反正是3位，然后是什么烤鸡 club 什么的。然后他点的是一个 burger， 你点的什么 bacon 的一个。刚刚相机没有电了，然后回家化了一个妆。哇，外面在下雨。我现在到了日本餐厅店了。菲菲，你回来了？对的。今天有什么节目呀？我今天没有节目呀。怕怕，干嘛别打我？可以。我的吗 ？Yes， 我的鸡拉面来了。现在在吃。为什么？不要出去。哇！饺子好可爱哦！现在是晚上的9点46，停了好多车，轰趴今天。